Hello， 大家好，我们是庆穗农机。那我们今天要讲的是割草机常见的一些错误保养。好，那如果你喜欢这样的一个割草机的系列的话，记得按赞，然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好，那我们正片开始。好，没有错。那过完年之后呢？好，就是大家可能正准备要开始使用割草机的时候了。好，所以说这个时候呢，赶快再来跟大家稍微讲一下关于这个割草机的一些保养的一些观念。好，那之前呢，我相信有在看我们频道的这些朋友们，一定知道我之前就有上传过一支关于这个割草机的保养。好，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等一下也可以再去看一支那一支比较完整的一个这个割草机的保养的部分。好，那今天呢，主要就是要讲一些关于比较错误不正确的一些观念好，那我今天准备了2台这个割草机。那为什么要准备2台呢？因为它们2个的这个供油的方式不一样。那我们左边这一台的话是30的 T170。这一个是一个老机器了，我相信有一些老手应该有用过这一台。这一台应该在市面上已经越来越少了。已经越来越少了。那左边的话就是属于浮筒式的化油器。那右边的话是现在比较新型的，大家都是属于这种自吸式的化油器。那右边这一台的话呢，可能在市面上在市占率上面没有这么常见，但它的品质真的做得不错。它就是原生台湾制造的割草机啦那它的好处，第一个就是它的品管真的还不错。然后它的这个材料制造啊、组装都在台湾，而且他们最主攻的其实是国外的市场啦他们提供给国外的这个割草机的数量是3万这样子在卖的所以说这一款的话在台湾应该说在国外的话是非常热销的一个品牌啦好，那我现在要讲几点有关于这个常见的错误保养。首先第一点，我相信大家应该都有听过，把油开关关掉，然后发动到熄火。这个讲法大家一定有听过。但是呢，这个里面有一个小小的一个问题在哪里？你把油开关关掉，关起来，然后发动到熄火之后，你油箱里面的这些油，你是明天要用呢，还是1个礼拜后要用，还是1个月之后要用，还是3个月之后要再用？甚至说你是半年或1年之后才要用。好，那问题来了，会变质的东西是什么？会变质的是你油箱里面的这些油啊。不是化油器会坏掉，而是因为你这些这个变质的油导致化油器堵塞。好，所以重点来了，油门关闭，发动到熄火，适合什么样的人？例如说，你1个月以内可能还要再使用，你可以这样的做法没有关系，把油开关关起来，发动到熄火 ，OK， 没问题。那如果说你已经确定说你要2个月、3个月，甚至半年、1年之后才要使用的话，我建议大家，第一个，油箱的油全部先倒掉，你直接180度让它直接让它倒掉这样子。第二个，你油开关也不用关了，你就直接发动，让它发动到完全熄火。熄火完之后呢，再多空拉个几下，直接这样空拉。会发动就让它发动，不会发动也没关系，就是空拉这样子，让它的里面的这个在抽油啊可以更完整的把它吃完。这是一个最好的一个保养的方法。那如果说你就是这个月可能还要再使用的话，当然你就直接把油开关关起来，你也不用倒油，你就发动让它吃到完就好了。这样就 OK 了。所以说大家先想一下，你是多久之后要用？到底是下个月就要用呢，还是2-3个月之后才要用，还是说你要半年之后才要用？你自己要先评估好。好，那旁边如果你是像这一种有一个吸油球的话，这一颗透明的吸油球，你是属于这一种的话呢，一样，假设你要2个月以上没有要使用的话，油直接倒掉，
而且边倒的话，你的吸油球要边按，把里面的这个吸油球里面的油也要让它整个完全排掉。所以说这一种自吸式化油器，大家最常见的是怎么样呢？它油倒掉了，也有发动让它熄火了，可是你会看到说，你的吸油球可能过没多久，你之后要按的时候，你就发现它破掉了。因为它汽油啊，浸泡在这个我们这个吸油球被这个汽油浸泡在里面的话，一个是橡胶，一个是汽油，你的那个橡胶的话，一段时间一定就会硬化，那你一按它就破掉了。所以说为什么这个会那么快就破掉？第一个，你的油可能都没有把它排掉，然后让它长期的浸泡在里面。这是一个问题在这里。好，那我再讲一次这个自吸式化油器的这个保养。如果说你是确定1个月以内还要再使用的话，你就放着不用理它。假设你是1个月以上，确定1个月以上不使用，半年1年才要使用一次的话，记得把你的汽油全部倒掉，同时呢，吸油球把它里面的球把它按掉，让里面的这个油呢全部排掉，然后再发动到熄火。熄火之后呢，再多空拉个几下，让它确保它油路里面的油全部吃光。这样的话能够确保说你之后要再用的时候会更顺畅一点。好，那我讲第二个很常见的一个错误的这个使用跟保养，然后就是每一次呢你混合油的时候都混合非常大桶。我相信很多人都有这个经验，他买了一桶20公升的汽油，然后你也把你的这个2行程机油也倒进去这个20公升的汽油里面，一次你就混合了20公升，结果你1年又不到2公升，那剩下的油怎么办？你就放着，然后隔年呢，你把这个已经变质的汽油倒进去我们的割草机里面，结果你就发不动了。我相信非常多人都有这样的一个错误的这个经验了哈。那我跟大家介绍一下，其实市面上有非常多这一种的这个混合油的比例桶，比例桶。那它的比例桶好处就是它上面有刻度，就是你的汽油要加多少，然后机油要加多少，它上面都有比例，它都有这个刻痕在上面，已经可以让你不用再去用量杯。不用再去用量杯。那它这种的话，像有1公升的啊，然后这个是2公升的、6公升的，可以依照你的这个使用的面积大小来选择你的这个桶子，你就不会说一次就混合这种一大桶20公升，结果你要分成2-3年使用，那我跟你讲，70%-80%你的机子一定会很常出问题，很常出问题。所以说记得你在混合油的时候，先想一下你要用多少的量，如果你不知道的话，你就用1公升1公升慢慢混合，每次就把它整个用完。那假设你混合完的话，建议不要放超过1个月。它的保鲜期就是1个月啦。我跟大家讲，1个月内用完是最好的，是最好的。好，第三点的话也是跟油有关。那通常我们要去添汽油的话，就是要去加油站嘛，对不对？那我们去加油站的话，有些人呢，他一样也是买20公升，一次就跟你买20公升啊。结果呢，他也是有买这个比例桶哦，也有用比例桶去调和。结果他一样20公升的纯92、95的汽油呢，他也是给你放个2-3年，然后再混合进去你的这个比例桶里面之后。怎么发现你的这个引擎也是很难发动，或者是你发动之后发现哇，那个烟啊一大堆啊，燃烧不完全这样子，变成不太好用，然后马力又出不来。我跟大家讲，你从加油站用回来，加回来的汽油，建议不要放超过3个月，就是我们的纯汽油92或95。不要放超过3个月。那你混合过后的，我刚刚就讲了嘛，混合过后的尽量不要放超过1个月啦。好，第四个大家常见的一个问题就是空气滤清器没有清，就是我们常讲的空滤，就是在讲空气滤清器。好，那空气滤清器呢，它里面通常会有这一个空气滤清器的这个海绵，我给大家看一下。长得像海绵的东西，
OK， 好，这个里面也有一块。好，这个空气滤清器呢，就很像我们人的鼻子一样。好，我们里面都会有鼻毛啊之类的，好，来进行一个过滤灰尘的部分。那像这个空气滤清器呢，如果你都没有在清洁的话，你让一些脏东西进到你的化油器，然后再到你的气缸里面的话，那你的机子的磨损就非常的快。就非常的快。我相信有在看我们频道的这个观众呢，大家就知道说，我常常拍一些影片都是关于这个空气滤清器没有清，导致这个气缸的磨损的问题。我之前就讲了非常多。所以说这个空气滤清器呢，是大家很常会忘记这个东西的存在，甚至你不知道，你根本不知道有这个东西的存在，不知道它要清。那它其实是保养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方，就是空气滤清器。这个海绵一定要清，包括像你化油器的这个表面啊，如果都是灰尘的话，赶快把它清掉，赶快把它清掉。你可以用化油器的清洁剂，或者说什么 WD-40啊，赶快如果有的话先喷一喷，然后有风枪最好再把它吹干净，把它吹干净。像这个自吸式的话，大家看一下，有没有？如果里面有脏脏的话，或者是有一些油泥啊，尽量把它清干净，把它清干净。好，那第5个常见的这个错误保养就是你的散热片没有清。散热片，我们气缸的散热片 ，OK。那大家看到这一片一片的这个它就是要增加它散热的这个面积。好，那上面如果堆积了太多的粉尘啊、泥土啊，那它的热就会聚集在气缸的四周围，那就会导致增加它这个气缸磨损的机会了它的速度会变得比较快一点点，这个磨损的机会会比较快，所以跟大家讲一下，当你要清洁气缸的时候呢，你基本上整台你就会顺便都清一清，化油器四周围啊，油箱的四周围啊，包括整台割草机的清洁，都会稍微把它擦一擦，然后用风枪吹一吹，整台让它看起来就是干干净净的，漂漂亮亮的这样子。好，那第6个常见的问题呢，就是要针对于这个背负式割草机的这个农友，或者是这个观众，那如果你是这种背负式割草机的话，有软管的，记得里面要保养。很多人呢，他买回来从开始用到坏掉的时候，根本完全不知道原来这一条软管是要保养的。那甚至有一些厂家呢，会在上面会标记20小时要保养一次。那其实大家呢，如果你不常用的话，你可以半年甚至1年的话，至少要保养一次。那如果你是职业的话，当然你的这个保养的频率要在这个缩短一点，要比较常保养。那保养的话，你就是要把这个软管拔开，里面有一支铁芯传动轴，必须拉出来，把它擦干净，然后抹上耐高温的黄油，这一支传动轴。好，那如果不抹的话，会发生什么事情？当你里面的耐高温的黄油已经被磨光了，已经消耗完了之后呢，变成你的铁在磨外面这一层橡胶，这个橡胶皮。那当这个里面的铁芯磨着，它就会非常的热，非常的烫。那甚至呢，有一些客人他的传动轴，这个橡胶管的话已经被磨破皮了，才发现说原来它是需要润滑的。那严重一点的话，就是破皮，或者是甚至是这个橡胶软管呢已经这个变形了。那还有另外一种，就是里面的铁芯的传动轴直接断掉，这个就是常见的这个背负式割草机会有的这个问题啊，所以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这一条软管里面的铁芯的传动轴是需要润滑的，好，第7个大家常见的问题就是，当你要长期存放割草机的时候，例如说我要拿去仓库，我半年之后才要用了，我把它拿去仓库放，那你的软管是呈现这样弯曲的方式，还是平放的？还是你的割草机是平放的？好 ，OK。那这个重点在哪里呢？因为这一条软管它是橡胶的，那当你没有它使用的时候，长期呈现弯曲的状态之下，它就会变形，所以说这一条软管在长期存放的这个情况之下呢，尽量建议就是要平放，
让它摆直的，不要摆弯曲的，好，不要摆弯曲的，不然长时间橡胶管会变形，好，这个也是很重要的地方。好，再来是第8个，哈，常见的一个错误就是在于这个机头。好，其实大家也不知道说这个机头是要保养的。那我之前有拍一部影片啊，我把这个机头切开来，好，给大家看一下内部的一个构造。好，大家可以等一下可以去看一下那一部影片。那我那时候就有讲过，里面的这个不管是扇形齿轮啊，好，这一些轴承等等都是需要润滑的。好，所以我都是建议这个里面还是需要补充这个黄油来润滑它。当然有人会持相反意见，有人会觉得说没事，就是不要去动它，反而会更糟糕。那我个人还是觉得，好，这个机头的部分还是需要保养。好，这是我个人的意见啦。好，最后一个呢，第9个，好，常见的错误就是我们在割完草之后呢，其实刀片啊，或者是你的牛筋绳、牛筋盘都没有拆下来做清洁。那大家可以看到，其实里面你有没有看到一个稍微橘红色，这个就是轴承。好，那轴承呢，它的表面如果你卡了太多的这个杂草啊，或甚至是铁线等等，好，缠绕在这个周围的话，很容易导致它这里的轴承会受损。那其实所以这边如果你有杂草的话，一定要做清洁。好，基本上你拆开，你就会发现，怎么有一丝一丝的东西？你看这个整个上面都有卡这个杂草啊，细线啊，甚至有一些卡的铁线等等。那这个机头的部分这里一定要拆刀片拆下来做清洁，一定要把那些线啊，杂草类的东西把它清洁干净，好，这是非常重要的。好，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分享的9个大家常见的一个错误的这个保养方法啦哈。那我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在下面讨论一下，哪一些部分是你有做错了，或是你不知道你以前不知道，可能你现在已经了解到说要保养的地方，或者说你觉得我哪边觉得跟你持不一样的意见，也欢迎在下面留言，然后可以大家互相讨论一下。OK， 那你觉得今天这个系列不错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分享，然后下面留言让我知道哦。我们下次见，拜拜。